鸡胸肉，后瑞看见蛮多 YouTuber 都有分享过相关的影片，并分享了他们各自的吃法。但是鸡胸肉的嫩度比较影片，亨瑞找了又找，好像很少人制作相关的影片。今天亨瑞将对3种最简单的鸡胸腌制方法来做一个比较。当然，各位朋友也有试做的话，也可以在下方的留言区说出你的实验成果哦。对了，大家别忘记按赞、订阅亨瑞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来支持亨瑞，并将影片多多分享给更多朋友哦。首先，亨瑞先来介绍一下今天参赛的3个选手。1号选手2趴盐水腌制的鸡胸，2号选手盐腌制过的鸡胸，3号选手优格腌制鸡胸。今天亨瑞会根据自己喜欢的调味来处理用盐腌制的鸡胸，但为了不影响实验结果，亨瑞今天不会使用含盐的调味料，但又想让鸡肉的层次丰富起来，因此亨瑞今天在用盐腌过的鸡胸的基础上，只加入黑胡椒和白胡椒调味。当然，只要是不含盐的调味料都可以加进去哦，只要放的顺序不会影响下一块鸡胸的味道就可以了。在开始煎鸡胸之前，亨瑞先来示范一下怎么在家制作餐厅等级的蒜片吧。将蒜片倒入已经热了的油中，赶快转小火，这一步非常重要。如果没有及时转小火的话，对于新手来说会非常容易的炒灰搭，整个蒜片就会只有烧焦的苦味，就不会有蒜香味了。来，在这里大家看一下，如果看到锅中的蒜片的颜色比外面餐厅蒜片的金黄色再浅一点，要赶快出锅。根据亨瑞多次炸蒜片的经验，如果你把蒜片炸的颜色刚刚好，出锅的颜色会变黑一点，也会有一点点的苦味，所以蒜片的颜色只要炸到8分就可以了。出锅后的蒜片也不要忘记赶快铺平，这样子热气和水汽才会快速散掉，让你的蒜片香气扑鼻，酥脆可口。如果没有经过这一个步骤，你炸出来的蒜片会有一部分又软又苦。如果很不幸做出了发苦的蒜片，你可以不要吃，但一定要请你的朋友吃。回到制作过程，将盐、黑胡椒和白胡椒粉，哭啊！不小心手滑放太多了，还好亨瑞有备用的鸡胸，赶快再丢一块鸡胸缓和一下。状况看起来还可以，有救起来，问题不大。接着倒入适量的橄榄油，将腌料在鸡胸表面抓匀后腌制。今天亨瑞会将3种鸡胸腌的时间各抓1个小时，来让鸡胸非常的入味，达到美味的最大化。接着处理1号选手溶盐水，将300克的水和6克的盐混合均匀后，放入鸡胸腌1个小时。最后处理3号选手优格。对了，各位朋友选优格的时候有一个重点，一定要选那种不含糖的优格，不建议选调味过的优格。当然，如果你想吃到草莓风味的鸡胸，亨瑞也不会有太多的意见，只是一定要吃完，不要浪费食物就可以了。将优格加入盐、黑胡椒，各位荧幕前的朋友也可以加入自己喜欢的香料，加入橄榄油搅拌到看起来非常均匀，时间上也是腌1个小时。经过了1个小时，接下来就是煎鸡胸的环节了。先将鸡胸肉擦干，不然的话等一下在煎鸡胸肉的时候非常容易油爆，危险，请大家一定要把鸡胸肉擦干哦。优格鸡胸的部分就把多余的优格抖掉，再用厨房纸巾擦干净，因为乳制品很容易在高温的时候焦掉，所以各位朋友一定要尽量将鸡胸肉上的乳制品擦干净哦。对了，剩下的腌料也不要浪费，之后如果想再腌鸡胸的话，还可以再次使用哦。接着我们先煎一下泡过盐水的那块鸡胸，用中小火将鸡胸光滑的那一面朝下，用中小火煎6分钟。大家看一下，经过6分钟的煎制后，鸡胸的表面变成可口的金黄色。接下来再翻面煎3分钟。好了，经过了3分钟，我们的鸡胸肉就煎好了。如果各位朋友怕没有熟的话，可以和亨瑞一样用筷子戳戳看鸡胸最厚的地方。如果流出来的汤汁是透明的话，
就代表鸡胸肉熟了，就可以盛盘了。接着亨瑞把煎其他的2块鸡胸的过程也快转一下。很快的，3块鸡胸都盛盘了。到这里，3种不同腌法的鸡胸完成。接着我们进入最重要的环节——试吃。亨瑞先帮你们尝尝看用盐水泡的鸡胸，差点忘了蒜片，要和鸡胸肉一起吃最对。有点柴，可能是亨瑞夹到前端比较薄的部分，夹一块后面的部分好了。不出所料，里面的汁水非常的饱满。虽然嫩度比酥肥的鸡胸差了一点，但是煎过的香气绝对是酥肥鸡胸比不上的。再来试吃一下用盐腌的鸡胸，胡椒味还是有点重，不过还在可以接受的范围。配蒜片来吃的话，味道加起来意外的刚刚好。至于嫩度的部分，吃起来的话，亨瑞主观认为用盐腌制的鸡胸比用盐水腌的鸡胸稍微的更嫩一点。最后试吃用优格腌制的鸡胸，亨瑞觉得在味道上用优格腌制的鸡胸比前面2个方法还要柔和。嫩度上，亨瑞更是觉得用优格腌制的鸡胸的嫩度也是最嫩的，但比较可惜的是，优格鸡胸似乎和蒜片没那么搭。接着总结一下实验结果，相信结果显而易见。经过亨瑞主观上的裁决，结果是优格鸡胸最嫩，用盐腌的第2，用2%盐水泡的以些微的差距惜败，让我们颁奖给3号选手优格鸡胸吧。谢谢大家！如果你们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欢迎帮亨瑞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亨瑞将协助你们激发对烹饪的灵感和信心。我们下回不见不散，拜拜。